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那现在我们算场上，真的假的？要不才可以。三十几岁，三十几岁，三十八，三十八，要复习我们现在练习。来，看我这边。你讲那个成绩是你数学成绩还是全部的成绩？全部的成绩啊。数学成绩真不意外。我数学成绩其实也没有很好，就我们学校出很难的、啊，那种题目真的是太变态了，太无聊。来，其他那些考很高。来，那个同学，你看我这边哦。以前有学生问我说，他说老师可以不要学综合除法，我不怕麻烦，反正我用动常除法做。我是个人是不建议，因为综合除法，你看它可以帮我们判断函数值，也可以帮我们找方程式的根。其实学综合除法好处多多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来我们的课本哈，来这个照一下我们课本。课本的话，我们看一下例题五，来所有同学抬头看这边。用综合除法的时候，请记得缺项要补什么？零哈，所以我修一次给你看，缺项补零。那请问这里要摆谁？哎，要并号，要摆多少？负三。所以你看啊、哦，这个综合除法它其实很呆板，它一放下来，负三相加是负一啊，然后再乘负三变成三啊，就一个一个这样算哈、哦。那算完之后，十二加负七，所以这里是五。同学，那前面这个部分就是三，好、哦，那三次啊后是啊那个后面那个是余次嘛，对不起。所以三次是它，对不起讲太快，然后余次是它，好、哦，这简单了、啊、哈。哦不要挑我语病啊！来，随堂练习五，同学给你一分钟，来做做看，一分钟。综合除法需要练习，因为之后就在下一堂课了、欸，说不定等一下就会教到。我们会教同学要连续使用综合除法，所以第72页，请你翻开课本，给你一分钟，请用综合除法做这个东西。我也觉得奇怪，综合除法，高中这么讨厌数学。要出去读读会了。你知道高中讨厌数学，为什么念数学系吗？老师，你是师大什么？好了，赶快醒，赶快醒啊！不要嘴炮。高中数学不好，而且要读读会。不错。72页，好。简单来讲，综合除法就是分离系数、缺项补零、常数项变号，啊放在该有的位置。那因为常数法是用减的，啊综合除法因为有变号的关系，所以综合除法变成是用加的。好，啊综合除法是常数法的一种简化，就这样。好，你就这样想就好。他把常数法里面一些重复出现的数字，好把它拿掉，然后把它压缩，然后把它形态稍微做个改变之后。就变成一个看起来很可爱的东西，好、哦，再算就很快。有做出来吗？有两个小题哦，两个小题都要算哦，两个小题都要练习哦。哎，老师刚刚没有讲出为什么三次的 A 跟 B 项一样是一次。等你问啊，等一下我们再来让同学讲讲看，因为这个刚才七班有同学问，你要问了我们才来研究，你不问我们就不讲。这个是谁啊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 ，Hello， 来看一下随堂练习，来抬头，哎，董红，知道我要讲什么吗？看这边哦，来同学你看，缺项补零，来告诉我这里要写谁？负四，好，再带你做一次哈，这个很简单，一放下来，一乘负四，所以这里是多少？负四。零加负四啊，这边接下来是谁？16，16加2，18，18乘负4叫做负的72，负的72减一，所以变成负的73。所以本题呢，把你的商，好、啊、跟你的余是，来商是不是它？余是是负的73，对了吗？对啊，你应该算对了吧？原来还真的都会奇怪，我还以为就长这样，对，你没有算错啊。好，那第二小题一样哈、啊，第二小题就是也是完全做一样的事情，这边改成二。然后来就二放下来嘛，这边四嘛，那边一，然后再来二，再来负三，再来负六，再来二，啊再来四，啊就这样，好，这个综合除法就这么简单。那商次呢？商次是谁？哎，商次跟余次。商次23方加20平方减30加二，余次是一。来，请问综合除法有没有问题？到这边至少在操作上应该是 OK 的。好，那刚才来 P 要问一个问题。对，是不要问一个问题。
来，你问的问题是什么？你再说一次。就是为什么 x 项一定要是一次？来，同学，为什么 x 的系数一定要是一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个那个七班有个同学啊，东明他就有问，他有问我们才讲。对，来，同学问你，为什么 x 的系数一定要是一？为什么一定要是一？坏，为什么？你说说看，才不会影响什么？没有错啊，就这个意思啊。有没有同学不懂？他讲对了、啊。然后你知道他在讲什么吗？S 的系数要是一哦。他刚才讲的很好，有听到吗？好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你都可以仔细听。了解哦。还需要再更进一步解释吗？好。好，让你解释就可以了。为什么一定要是一？为什么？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这里啊？哎，为什么这里一定要是一？还要不要说清楚一点？你说说。因为如果你是一以上数字，或者是影响其他的，那你前面在除的时候，你都会影响到前面的数字。就是前面这个数字就不能直接移下来。对，就不能直接移下来嘛。好，就这个意思嘛。好，就是我相信他这样讲，同学就更清楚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讲这个综合除法哈。来，接下来有一题哦，我们学校考试非常常考，也是课本里面的一个标准题。这个题目，请你写在你的笔记本上。来，笔记本上我们写一个简单的小问题好不好？学综合除法一定要克服的一个问题。嘿，来，边写个例题。这个题目还挺常考的哈、哦，来给他两个赞，但是他其实。这个题目是说，如果我用一个多项式 f of x 哦，来，它叫做谁呢？叫做2 x 三方，好、哦，减掉七倍的什么 x 的平方，再加上3 x， 再怎么样减5。好、哦，我把这整个多项式来，我现在写括号好不好？除以来，另外一个多项式叫做2 x 减1。然后要求什么？求它的商式，来以及它的什么式？余式。好，那限定你哦，要用什么方法做？要用综合除法做哈、哦。把这个题目写一下了哈、哦。求商式跟余式。这一个题目啊，同学，你旁边写一个 P 啊。好，这个题目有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哦。这个 f of x， 来，同学，请看这边。这个 f of x， 我们现在对不起，把它除以2 x 减一，对不对？2 x 减一，是不是会有一个商？这个商叫 q of x， 它是谁？目前我们还不知道，因为我们要找的就是它。然后它是不是还会有一个余数？有一个余式嘛，叫做 r。这样可以吗？我们就是要找那个 q of x 跟 r 对哦。来，那这个 q of x 哦，而且你拿出第一种颜色的笔，把它框起来哦。这个 q 哦，这个是你真正的商，你真正要找的是这个家伙，真正的商式。好，来，但是。来，同学问你一件事情，你在做综合除法的时候，刚才我们说过它有一个基本的要求，在做综合除法的时候 x 的系数一定要是谁？一才可以。所以同学 x 的系数一定要是一，可是我这里的系数是2啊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有人说把2提出去，也有人说我们就除以2，其实都可以。比如说你除以2的话，这里会变成 x 减掉多少？2/1。可是你里面除以2，外面要乘几倍？乘两倍，所以会变成两倍的 q of x， 再加上 r， 你听懂吗？你可以想象把这个2往外提，或者里面除以2，外面乘以2都可以哈。好，那同学，你再拿出另外一个颜色的笔，把两倍的 q of x 把它框起来。你知道这个黄色粉笔框起来这个部分是谁吗？这个部分是等一下你用综合除法去做的时候所得到的商。
所以等一下你用综合除法去做，得到的伤其实不是真正的伤哦，它是真正伤的几倍，两倍，所以你还要再把它除以多少？除以二。所以这一个黄色的，我把它说明一下、哦，它是等一下，待会我们用综合除法，我们等一下用综合除法哦，所算出来的伤。来。算出来的伤势，可以哈、哦。那现在我要实际操作综合除法给你看了、哦。综合除法来，分离系数二减七，加三，哎，有没有缺项？哦，没有缺项，加三减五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要做综合除法黑。来，同学，综合除法来，这里要变号，所以这边要摆多少？二分之一哦，这里要摆二分之一丢。那这个二丢下来，二乘二分之一，所以这边加多少？加一，负七加一，负六，负六乘二分之一减三，三加负三，这边是多少？零，零乘二分之一，这边是多少？零，所以这边是多少？负五。OK， 这一题结束了。为什么？请问这个负五是什么？这个负五就是我们的 R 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这个是谁？这是2 s 平方减6 x 再加上零。请问这个东西是你真正要的伤吗？不是，你这个算出来其实是两倍的 Q of x， 所以你真正的伤还要再把它除以多少？除以二。所以你看一些参考书，他会这样写，他会在这边写这个符号，你知道吗？他会写这样，再把它怎么样？再除以二，所以这边变一减掉多少？一减三加上零 哦，所以你真正的伤来，你真正的伤是谁 ？s 平方减三倍的 x， 这个才是你的伤势。那于是是谁？于是是负五。好，这个家伙才是你的 q of x。听懂我在做什么事吗？可以哦。我们班不用讲得很细的哦，就大概跟你讲一下，你就知道这个问题的关键在哪里。好，你就知道问题的关键在哪里。我们班的同学哦，首先哦，你要知道什么是综合除法。那为什么要求 x 的系数是一？为什么常数项要变号？你都要有想法，不能只是背哦。好、哦，老师是那个你那边 q of x 是那边是不是写错？我写错了。哎，没有，没错。好、哦，没有写错了。好、哦，没有写错。来，那接下来不好意思，来，红伟帮我照一下我电脑。课本72页哦，例题6。来，所有同学抬头看这边。好，这个题目跟这个题目是一样的哈、哦。来，我们是不是要拿来除以2 s 减一？所以先把那个2往外提，对不对？好，分离系数常除法，缺项补零。这边摆二分之一。好，这课本的题目哦，我们一下就带过去。带过去之后，来，同学看这边，关键在这里。请问哦，于是是谁？五，那请问前面这一坨是你真正的伤吗？不是，你前面这一坨是两倍的伤，所以应该怎么样？再除以多少？二，好，所以你的伤是来应该是多少？二 s 三方加 s 平方加三 s 加二 ，so easy， 好，来，重要性质哦，这个重要性质啊，这废话，这不要看了，这个没有什么。来，同学，随堂练习六，73页，可以动笔了。73页，随堂练习6。来，现在做这一题，直接写在课本上就好。两分钟好吗？啊 ，two minutes， 两分钟。写完的同学哈，我们等一下来对答案，那你就可以接着写我黑板上的下一个主题。下一个主题，请你写在笔记本上。我们要开始来谈多项式的变形。
多细致的变形，这个变形又称为叫中心转换。讲了没啊？这题每次就想休息。对，你要不要来重新深入？这样你就知道怎么才能休息。哎，好了吗？好了吗？算完了吗？好。有没有人觉得这题答案有点奇怪？好，在七班啊，秀给他们看，他们说：“哦，老师，我算出来答案很怪，我觉得我一定算错，要有信心嘛。”来，我们看这个题目，这个题目来，同学，你们是，我们是不是除以三 s 加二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现在要把谁提出来？把三提出来嘛。好，所以用综合除法，同学告诉我这里要放什么？负三分之二哦。来，三放下来，这里是负二，来负三乘负的三分之二，这是二。来，二加二四哦，四乘负的三分之二变成负的三分之八，所以加起来之后，就在这里出现三分之七。所以同学，你的余式是三分之七。那前面这个部分是不是你真正的三？不是，真正的三你还要把这个家伙再除以多少？三，再除以三，所以真正的三其实是这个东西。所以你的三式是谁？来，你的三式是 s 平方减 s 加三分之四，余式叫三分之七，你算对了吗？它数字没有设计的很好看，但是原则上就这样做，好，没有问题。那我看一下它下一个例题是，下一个例题是，哦，开始来讲。来，现在请同学把我黑板这个东西写上去，啊，开始要来教这个主题哦。好，欸，你们觉得这礼拜我会不会犯错？会会啊。我就是觉得有可能会，所以我赶快改进。我不用了，其实不会放到数学课。我觉得有可能。哎，不管不管啦。老师如果没这样的话，就整节休息。反正先讲就对了。哎，我这要讲多项式的变形哦。今天要投放。哎，仔细听，这叫多项式的变形。然后看我，所以这是一个三次多项式。我现在把这个多项式哦，把它变形成这个样子。哎，把它写成这个样子。然后我跟你讲哦。这两个多项式是同一个多项式哦，我这里写一下，它是系数改变哦。这个叫中心转换哦。来，它的系数改变，但是它多项式怎么样？多项式没有变哦，多项式是不变的。好，这个写在你的笔记本上哦。简单来讲，同学，我们在对多项式做变形的时候，其实这两个是同一个多项式哦。上面那个 x 带多少，比如说带三，跟下面这个多项式的 x 带三，得到的结果是一样。我是改变它的系数，改变它的长相，但是这两个多项式在本质上，其实它们根本就是同一个东西。这个叫做变形，有人称为叫中心转换。好，把它的中心变成是一，哦，都写成 x 减一的一个次方的形态，这个叫做变形。你知道初学者很容易把这个变形跟什么东西混在一起？你说，你有没有学过一个东西，把 x 改成 x 减一，会让这个图形产生什么？皮异。我跟你讲，初学者很容易把这个变形跟另外一个观念哦，把它混在一起。你如果混在一起，那你就完蛋。
代表说你这两个东西混在一起，我跟你讲，有些考题的设计，你就会中了他的计。同学，平移跟变形不一样哦。平移的艺术是安尼，比如说我这边这样写 ，g of x， 我这样写哦，它等于两倍的 s 减一的三次方，减掉七倍的，来这里是 s 减一的平方，加上六倍的什么？x 减一，再加上多少？十。好，来给你写一下哈、来问一下同学哦，这个 g 啊，我是把 f 的 x 改成多少？你看它嘛，我把它的 x 改成 x 减多少？减一哦。简单来讲，同学 f 跟 g 是同一个函数吗？不是，它不是同一个函数哦。它的系数，注意哦，平移它是系数怎么样？系数会不会变？哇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？系数不变。同学，平移的话，系数是不变哦，系数不变，但是你的多项式却怎么样？却改变哦，这是两个不同的函数哦，多项式却发生变化，却改变。初学者一定要注意，平移跟变形是不同的概念。这一开始都是这样，一定要讲清楚。变形是把它写成另外一个长相，是同一个函数，是同一个多项式，但是它的系数不知道是谁。之后我会教你怎么把它的系数找出来，会用一个方法叫做连续使用综合除法，可以找出它的系数。好，这是下一堂课要教的。然后同学，什么叫平移？平移这个时候，你有没有看到它系数都没有变哦？跟原来这个函数系数是没有变的。可是我是把它的 x 改成 x 减一，代表说我是把原来这个多项式的图形往哪个方向？往右移动几个单位？一个单位。所以上面这个多项式 x 如果带三，跟下面这个 x 带三得到的数字会不会一样？是不一样的哦，这是两个不同的多项式，你听懂吗？平移跟变形是不同的哦。初学者有人会搞混，了解吗？好，那我们一开始哦讲变形，就先讲这个概念就可以。好，那个宏伟，谢谢，我们就先讲到这边。